太湖湾音乐节在昨晚落下帷幕，周深作为压轴嘉宾最后出场，连续演唱了八首歌曲，40分钟高燃过程全程超嗨，与万人大合唱再次让人震撼。从魔都制造音乐节、青岛凤凰音乐节到常州太湖湾音乐节，很多歌迷都见识到了周深的现场 live 实力。然而在昨天的太湖湾音乐节，周深的表现又给人带来意外的惊喜。周深不仅演唱了新歌，还显露了舞王潜力，献上欢快的舞姿。相信很多人还在到处刷太湖湾音乐节的相关视频和报道，每每看到不同角度拍摄的画面，仍然热血沸腾，小编同样如此。晚上的周深真的让人哭笑交叉。首先是太湖湾音乐节上，周深以春雪开场，瞬间点燃全场，连唱春雪、牙、璀璨冒险人、若梦、望、小美满、奇迹时刻、大鱼八首歌曲。一句话，周深这次参加太湖湾音乐节带来的表演都非常精彩，每个舞台 live 都有着令人着迷的魅力，仍然验证那句话，周深 live 现场顶牛。但是谢谢大家，因为有你们我才能够站上每个舞台，还是那句话，时时刻刻一定要记得感谢，感谢自己，没默契。那这首歌也送给每一个。再说奔跑吧有多少米子因为周深的哭而哭到不行，尤其最后周深坚持搜寻火柴，恰逢周深二专先行曲蜃楼上线，周深满怀忐忑地拿出手机看有多少人听自己的新歌，惊喜地发现有53750人同时在听，然后就听到外面的粉丝在合唱大鱼，感动到哭。感谢奔跑吧在节目中放出了粉丝合唱大鱼的片段，并把新歌蜃楼作为了 BGM 放了一段。天哪，怎么这集会变成这个样子？感触有点多，救命！
粉丝何止唱了大鱼，从大鱼到化身孤岛的鲸，从入梦到借梦，从小美满甚至唱到了新歌蜃楼，甚至就连其他家粉丝都在点歌或跟着合唱。这条大鱼早已飞出天际，粉丝与周深之间让人动容的双向奔赴，也是让众多生迷们奋不顾身的原因之一吧。这感觉真的很好。最后问一句，昨晚你是哭了还是笑了，还是哭笑交叉呢？活该，这是你应得的。从一开始你就怀疑我，世界上只剩你一个人了。真哥疯了，周深疯了，让叶城你败啊！周深疯了，这集标题有了。这个世界也太精彩了吧！带着愧疚吧。带着愧疚没有？最后说一下热搜，周深音乐节上捡垃圾，粉丝在舞台结束后自发清理现场，这不都是常规操作吗？这也是一种双向奔赴。周深始终在用自己的行为给粉丝做出良好的示范，粉随正主不是说说的。每次音乐节都是压轴出场，散场时粉丝都会自发收拾现场，正能量满满。谢谢。那也是因为你们，我觉得到任何地方都会有像回家一样的感觉，就感觉自己在外面出差呀、绕啊绕，总是能够绕回家里。那这首歌叫做《我马》。周深音乐节在台上捡垃圾，这个词条。你要好好的照顾自己，我就。那也是因为你们，我觉得到任何地方都会有像回家一样的感觉，就感觉自己在外面出差呀、绕啊绕，总是能够绕回家里。那这首歌叫做《我马》，会唱吗？会唱，跟我一起唱哦。好，哇，都是秒掉了，都是秒。